厨房和厕所的灯出问题了，要不就是一起闪，要不就是都不亮。自己在家修了修，换了一个灯，换了一个开关，换完以后灯没事了，亮了。用了几天以后还是不行，还是闪，然后就彻底不亮了。别的地方的灯还能救活救活，厨房和厕所没有灯，那实在是没法救活。让我过来给看看到底是哪儿的事儿，能不能给修好。开一下灯，看看是什么情况。灯没有反应，打开这个开关，看看有没有可能是虚接了，或者是接错线了。这亮吗？他接错线了。啊，接错线了，连接都没接。他告诉我接完开关不亮。你搁这瞅瞅。哦，你看看灯是都亮了。俩灯都亮了吧？哎，他这等于都是换了个插座，然后线还没接。啪啪砰砰。这要上踩灯去，你不累死踩吗？你得接那个嘛玩意儿？一奶都亮。我笨死了。我整点事儿，哎，掉了。哎呀，那个都没上上。这种接法也是比较少见哦，它线不够长。这真是没有你做不到的，只有你想不到的。我这是又学了一招，只不过这种操作似曾相识，总感觉在哪里试用过。测量了一下电压230，没什么问题。这俩是控制线，等于是他接错了。他弄的控制线接的货线，弄的货线接的控制线，接到个儿，加上线也不够长了，接一块线，别咋了？线的话不够长，往外蹬了蹬红色的线，确实是没有亮了，也不能怪大哥把它勾上用电，实在是没有办法。一般的拨线钳子这种操作的话不好拨线，正好我有一个新工具，就是这个鹰嘴拨线钳，特别好用，嘴进去掐住线一咬，线就拨下来了。这种小范围接线的话也是特别费劲。刚好我有这种接线端子，这种接线端子的话接灯是没有问题的。如果你想用它接插座的话，要看一下带的负载量，别超过3000瓦。超过3000瓦的话，最好是用捆绑法，更结实更导热。这种接线端子带个灯的话，那是嘎嘎够用，让你一用一个不吱声，把线往里一插，它是个自锁式的，插进去你就拔不出来，然后再去插里面那根短线，使劲往里一怼，怼进去以后再蹬都蹬不下来了。把这根红色的线也剥了个皮儿，使劲一夹，皮儿就掉了。然后再看一下它这个开关啊，中间是 L 代表火线，两面是 L1 和 L2， 这两根是控制线，一定要把它接好。红色的是火线，两根白色的是控制线。这种双开当控的开关还是很好接线的，你就找好标识 L、L1、L2， 找好它，随便接。送上电了，用电笔测量一下电压，火线220，控制线也是220，开关没关。看一下灯现在是什么反应啊？打开开关，不亮，闪还是闪，灯一个劲儿的闪，哪接错了？这里应该是没事啊，用电笔再测量一下，230，两根控制线都是230，那是怎么回事？是开关有问题吗？接了一下，不用开关直接接没事儿，灯亮，正常亮也不闪。接上开关以后，灯玩命的闪，这是哪的事儿呢？本以为捡了个漏，看这情况还不是个漏，还是个坑。没办法，接着找问题吧。先把这两根线给它对上，一火一控制，然后再看一下灯现在是什么反应。闪，一个劲儿的闪，那就不是火线的事儿了。这根火线没接的170，接了的230，这是正常现象。一根管里塞了3根线，线的绝缘不太好了，是感应电。厕所的这个灯拆下来了，用电笔测量一下上面的灵活线。第一根电压220，第二根186，两个都带电，那应该就是零线出问题了，零线虚接了，或者是零线断了。用万用表测量一下它们两个之间的交流电压。现在线带着电了，非专业人士请勿模仿，有电危险。两个电夹子，一个加火线，一个加零线，测量一下它之间的电压，现在是50伏，能确定就是零线断了。那就找吧，看看零线到底是在哪里断的。它厨房和厕所的房顶子是 PVC 的，如果不想大面积破坏的话，只能从头开始拆，那样的话就太麻烦了。和业主商量了一下，掏个空眼儿看看上面是什么情况，只要别太大了就行。现在就是厨房和厕所没有电，阳台的这一块厨房有电，
灯是亮的。那拆哪儿呢？它这个客厅这个地角也有电，家庭电路一般灯的话都是一路线，从头串到尾。现在不确定的就是它上级线到底是从客厅来的，还是从它那个厨房有电的那屋来的。先把厕所已经掏了一个眼了，看看到底线是从哪个方向来的。这个眼掏的不太理想，看不见86盒，86盒里面的情况是看不出来。再从旁边再掏一个，再看看到底是从哪个方向来的。又开了一个天窗，它这里面就一根蓝线，一根白线，这线路是怎么布线的？现在能确定的就是它这里面的线在厨房来的，就是这个没有电的灯里面来的。那会不会就是厨房的这个灯上面虚接了？接着开天窗，接着找，又开了一个厨房的，里面的线也是两白一蓝，这是怎么回事？火线呢？火线在哪来的？幸好不是火线出问题，要是火线出问题了，我去哪找这根火线？看那个接口也没什么问题，应该也不是它的问题。线的话是在这边来的，还得拆，这都拆了3个顶子了，这还说得过去吗？要是找不到问题，我还得赔人家钱呢。这个顶子更费劲，里面吊顶没吊多高，原始盒是找到了，用木龙骨给封起来了，没办法，只能拿出我的杀手锏微克氏万用宝，开始嘎它，把它嘎开，看看里面的线到底有没有虚接。没有虚接，我就赶快撤退，赶快跑，要不然赔了夫人又折兵啊。看着问题也不大，应该是没啥大事，但是这个灯是亮的，先把它解开看看里面的情况到底是怎么绑的。打开了就缠了2圈，你说它虚接吧，它也会虚接；你说它不虚接吧，看着问题也不大。不管了，先把这个线给它拧紧，拧紧以后再说。拧紧了，胶布的话下不去，没有办法缠。教给大家一个小诀窍啊，就是找一块线头子，就是这么个线头子，把胶布缠上面，这个东西就可以钻进去了。小空间小范围用它的话绝对没问题。这个方法，这个小技巧你们学废了吗？回头你家再有什么小距离小范围内缠胶带，你就用这个方法，绝对没错，嘎嘎好用。9万，我说你们打那个球球多少钱？我说外头多少钱？我说300，你找我200，就给他掰开。厨房的零线也给它重新接了一下，现在再测量一下厕所的这2根线，用电笔测量一下，这根线没有电压，这根线220，零线火线很正常了。再用万用表测量一下啊，别嫌麻烦，这东西万用表比电笔要好用。现在电线是带电状态，我操作没事，我是专业人士，非专业人士请勿模仿。用2个鳄鱼夹分别夹在它的零火线上面，测一下电压，228，没问题，现在电压正常了。3个灯都给它恢复了，现在再测试一下，看看它亮不亮啊，还有没有那种频闪。来回试了好几遍，没有问题了，确实是不闪了。本以为是个小问题，结果越修越大，越修越大。在平常的维修过程中，自己也学到了很多新的知识，希望对屏幕前的你们也有所帮助。感谢大家这么久以来对我的关注和关心，我以后也会多多发一些维修案例，希望和大家一起进步，一起学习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了您了。